耶，这晚自己查查车要看到几天？哎，早肯干你就攒到几条哦。看嘛，乌拉家都花鱼了嘛。哟，你看了啊？啊，我给把衣裳拿换了来帮他折。你还整啥子哦？就是啊，把你后勤工作负责好就是了嘛。要得啊，我回去煮点稀饭，整点萝卜干，小姐整个凉菜哈。对。你搞快点好，不要搞剩的剩的。哎，我干好了全面的5块档。那是快点快就不敢当了。这两天就喝点稀饭，吃点萝卜干儿，好得很。这凉拌牛肉好吃。我是2块。哎，像整拌的嘛，这两个是软的很。你要成天干，或者牛肉是你吃了，哎，这个牛肉不好吃，不好对来吃了。不好吃。吃了这个牛肉要付出代价。